前男友把我的骨灰压成头子，迷茫的时候就扔一下，让我帮他出鬼点子。后来他交了新女友，问我觉得他人怎么样。我2。前男友又问，那你觉得我把他当什么？我3。没想到向来清冷高傲的前男友竟瞬间崩溃。淼淼，你不是最讨厌小三了吗？怎么还不回来揍我？我只好默默翻了个身。6。周庭月大概是不爱我，相识20年，相恋4年，他没说过一句爱我，就连我死也没掉一滴泪。我的葬礼上，家人朋友互相搀扶，哭得肝肠寸断，连我家的狗都湿了眼。唯有周庭月平静非常，淡定非常，还有闲心在我火化后把我的骨灰压成头子。于淼淼，你从小鬼点子就多，就算做鬼也得给我出点子。他晃着我的骨灰头子，笑得像个250，一丝一毫的悲伤都不见，气得我当场给他摇了4，气死我了。不过周庭月还算有点良心，他知道我爱美，压头子的时候特意给我加了很多闪粉 ，bling bling， 超炫的。我于淼淼就算是做骨灰头子，也要做最炫的头。看在他给我打造的闪闪发亮的份上，我就勉为其难给他出几个鬼点子吧。于淼淼，你看我今天穿哪套衣服好？于淼淼，这部电影满分6分的话，你给打几分？于淼淼，我手头有这么几件事，你看先做哪件好？于淼淼，他的问题太多了，我活着的时候也没见周庭月有这么多问题，怎么我死了，他反倒变成了碎嘴子？这么摇来摇去，我闪粉都掉了好几粒，影响了美貌，今后还怎么钓男鬼？没错，我的鬼魂被困在骨灰头子旁。周庭月是个大学老师，每天带着骨灰头子上课、吃饭、洗澡、睡觉，我的鬼魂也被迫跟着他。我可真惨，死了还得听他讲课，看着美食吃不到，看着肌肉不能摸，看着美男不能睡，这也太虐鬼了吧！最虐的是，周庭月这个棒槌，居然在考试的时候扔头子，要我把他出的考卷做一遍，美其名曰考察我的知识是否学到了位。靠！小时候周庭月辅导我作业时，就喜欢给我出考题，现在成了鬼，居然还让我考试，鬼才愿意。于是我扎稳马步，随便他怎么摇，摇出的数字都是6，意思是我服了你个老6，一场考试下来，我鬼脸都白了。被摇的，本来我生前就晕车，什么仇什么怨，他这是故意折磨我吧？从小周庭月就是优等生，自律、聪明、有礼貌、爱读书，街坊邻居见了他都是夸赞，只是夸完了又忍不住叹息一声，这孩子爸妈常年不在身边，长这么大不容易啊。周庭月的父母都是生意人，整日奔波在外，他家和我家门对门，忙碌的时候便让周庭月上我家吃饭。我爸妈心疼周庭月，对他多有照拂，当然更重要的原因是希望我能在周庭月的熏陶下多学点好。那时我是周围出了名的小霸王，上掏鸟窝，下钻地洞，如同脱缰的野马。只有面对周庭月，我格外乖巧淑女。原因很简单，她长得好看，白白净净，又香又软，像个被蒸得很透的鲜美馒头。我第一次见她就想咬她一口。然而周庭月总是对我很冷淡，不光对我，她好像对所有人和事都淡淡的。我爸妈常夸周庭月听话、懂事、聪明，这类好词一次都没被用在我身上过。小时候每天放学回家，周庭月就会主动拿出作业本，而我打着做作业的名头跑去隔壁找她聊天。周庭月，外面天还没黑呢，我们出去玩吧。周庭月，好久没玩大富翁游戏了，我们来摇头子呀。周庭月，你头发在灯光下好好看，我可以摸摸吗？周庭月不怎么搭理我，但我说多了，她还是会回应一下的。你能不能安静一点？好吗好吗，我不跟你说话了。我笑眯眯地搬了个凳子到她身边，不过我也不会回去。嘿嘿，我跟爸妈说好了，我要跟你一起写作业。你每次都来这套。周庭月毫不留情地拆穿我，不跟我说话，你还可以唱歌、打屁、磨牙、自言自语，你总有别的办法干扰我。话虽如此，他还是把作业往边上移了移，给我挪出一个位置。我一屁股坐下，管他有没有拆穿我，我就喜欢挤在他身边。他的侧脸真好看呀，眼睛是雾蒙蒙的褐色，像水墨画里的山水，远远的，安静的。哪些不会？我教你。好多都不会。我看着他飞速写出的答案感慨，要是考试的时候我们俩的脑袋能互换就好了。你的脑袋借我，我的给你用。你那脑袋除了鬼点子还能有啥用？周庭月毫不留情地拒绝了，不换。周庭月，我涨红了脸，叉着腰威胁他，你别看不起我的脑袋，总有一天你得请教我。他看我气恼，居然还敢笑，放心，不会有那天的。想到这里，我气到爆炸。周庭月的心太黑了，我活着的时候他嫌我脑袋里只有鬼点子，我死了居然有脸让我帮他考试，还把我鬼脸都摇白了。哼，鬼也是有脾气的。我决定不理周庭月了，任他再如何摇头子，我都无动于衷。现在他手里的头子只是一个没有灵魂的头子，丝毫没有我的鬼头鬼脑。
我以为周庭月早晚会意识到这点，然后向我道歉，但没想到他居然带回家一个女人。那是个雨夜，大雨滂沱，周庭月没带我出门。虽然我下定决心高冷到底，但还是有那么一丢丢担心他。但家门打开时，我愣了，他是被一个女人扶回家的。别走，周庭月在他耳边喃喃，他的声音是紧绷的、暗哑的，充满了浓烈的不舍，仿佛正在极力忍耐着什么痛楚似的。庭月，你喝多了，我去给你弄点温水。那女人纤细高挑，面容俏丽，眼睛像我，而且他叫她庭月，如此亲密。女人的直觉告诉我，这两人有鬼。别走，留下来陪我，好不好？周庭月带着醉意拉住他的手，那美女面带娇羞，眼中却闪烁着兴奋的光。庭月，你终于看见我了。他拿起她的手，贴在自己脸上，这一幕几乎让我心肌梗塞。要知道，当年我追在周庭月屁股后面10几年，就是在这样一个激荡的雨夜，趁他酒醉，然后干柴烈火拿下了他。而此时此刻，雨夜醉意，孤男寡女，好像不发生点什么都对不起这氛围。不行，我不同意，我再也顾不上怄气，急得上蹿下跳。恰好这时，一道闪电劈下，惨白的光线中，我的骨灰头子疯狂跳动，落在活着的两人眼中，出了奇的诡异。周庭月似乎猛然清醒过来，淼淼，淼淼，是你吗？他的声音发颤。我不能说话，我只能奋力跃动，非得把他们今天这是搅黄了不可。如我所愿，美女眼中流露出惊诧的神色，她似乎朝我鬼魂的方向看了2眼，忙不迭将手从周庭月手中抽出，匆匆起身。庭月，我突然想起还有事，先走了。我冲着她的背影喊，温水呢？不是说要倒吗？已经冲到门口的美女下意识拐了个弯，去厨房倒了杯温水，往周庭月身边一放，再次落荒而逃。我整个头都愣了，这美女难道能听见我的声音？就连离开时也专门绕着我的鬼魂跑，是巧合吗？雨还在下，寂静的房间内只剩下我们一人一头。周庭月迈着晃悠悠的步子过来，小心翼翼把我捧在手心。淼淼，你生气了？她的唇角上扬，似乎在试图微笑，但最后只挤出来一丝苦笑。我原本气得不想说话的，但看到她这样，心里没由来一疼。我蹦了一下，当作回应。她叫安宇，我们大学新招的老师。周庭月说，你觉得她人怎么样？我翻了个白眼，怎么的，还要向前任介绍现任啊？我毫不留情地评价，这么个大美女，只看到周庭月人模人样的外表，却不知她的内心是如何的冷淡变态，可不算2吗？周庭月眼眸微眯，从喉咙深处溢出一声低笑。看来淼淼不怎么喜欢她。周庭月摸了摸我头子上的闪粉，唇角弯了弯。那你觉得我把她当什么？她居然还敢问。我气鼓鼓地翻了个身，3点朝上。我才不要给他们当助攻。没想到周庭月看见后笑得更大声了。3，你居然认为我找了小3？哈哈哈！他狂笑不止，笑得眼泪都出来了。我看得云里雾里。突然，周庭月双手捂住脸蹲了下去，如鹤的脊背深深弓起，猛烈地抽搐起来，无声的泪水顺着指缝缓缓流下。她竟是哭了。淼淼，你不是最讨厌小3了吗？你说过的，我要是敢找小3，你就一拳把我揍上天。可是，你为什么还没来揍我？淼淼，我想你的拳头了。我一直以为周庭月是不会哭的。中考后，周庭月因为父母的生意要去另一个城市，跟我告别时没哭。大学重逢，我在雨夜压倒周庭月，费尽力气也没把她弄哭。我提分手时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她还是没哭。就连我为了救一个溺水的小孩身亡时，她也没有一滴泪。我们恋爱4年，中间有吵架，有冷战，通常都是我哭得稀里哗啦，转头一看，她无动于衷地站在身后。周庭月，你到底爱我吗？她沉默以对，这沉默让我窒息。我不明白，要是爱我的话，为什么不愿意说出口呢？可要是不爱我，他又怎么会下厨给我做饭，陪我去看病，在睡觉时紧紧抱着我呢？自我们大学重逢后，周庭月好像一直很忙，他一边读书一边工作，疯狂在外接项目，忙到深夜是家常便饭，还好几次因为赶工错过跟我的约会。刚开始我还会用小拳捶他胸口，要求他下次不许再犯，可是没用，他太忙了，像是被什么力推着往前走。我隐约感觉到，在我们高中分别的那3年，他身上发生了什么。我问他，他却不愿说。明明已经是那么亲密的关系，他还是不肯在我面前展露情绪，甚至在一起那么久，他也没带我见过他爸妈。我试探过，要求过，得到的是拒绝。室友告诉我，父母都不愿带你见，说明他的未来规划根本没有你。我不全认同这个说法，可这的确让我更加患得患失。后来发现，我们之间无数细小的问题，落到最后，总会凝结成一个问题：他到底爱不爱我？爱一个人，难道不是应该互相信任，放心向对方倾诉吗？
我却总觉得我们之间蒙着一层纱。我的内心是摇摆不定的，有时候对我们的爱情信心满满，充满了憧憬，有时候又自我怀疑，怕我不能真正懂得他的心。而周庭月似乎对我的心事毫无察觉。终于在又一个他的生日夜，我为他亲手制作了生日蛋糕，他却因为忙得太晚，不愿吃一口。我倒掉了全部蛋糕，对他说：周庭月，我们分手吧。其实我说出来就后悔了，嘴巴讲着狠话，泪水却不停涌出来。真希望他能哄哄我呀，哪怕他流一滴泪，让我清楚明确地知道他在乎我。可他却点点头，冷静无比地道：这样也好。我的心冷却下来。你早就想分手了是吧？就等着我说出来了是吧？好啊，分就分，谁怕谁。我摔门出去，临走前没忍住回头看了一眼，他的脸上无泪无痕，一如既往的清冷。那时我还以为他天生无泪，可现在他捧着我的骨灰头子，哭得那么伤心。那个让我摇摆不定的问题再次浮了上来：周庭月，你到底爱不爱我呢？跟着周庭月去开教研会时，我又一次看到了安宇。据周庭月后来说，他和安宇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关系。但我想求证一件事，我的鬼魂不能脱离头子方圆10米，好在安宇的座位离得很近。他正在发言，我飘了过去，围着他乱晃，抓头发，吐舌头，扮鬼脸，发出怪叫。安宇紧绷着脸，无动于衷。我继续作妖，凑在他耳边唱歌：亲爱的，你慢慢飞，小心前面带刺的玫瑰。安宇的发言逻辑渐乱，下颌也越绷越紧。终于忍无可忍，大喊：你能不能安静点？在座的老师们面面相觑，没人说话呀。安宇，你是身体不舒服吗？没事。安宇硬着头皮，匆匆2句结尾。你能看见我？你果然能看见我。我围着他惊喜的嗷嗷叫。安宇面不改色，还想装傻。别装了，那天在家里我就看出来了，你有阴阳眼是不是？为了让安宇放心，我当即表示我没有恶意，只是想请你帮一个忙。当然，作为回报，我也会帮你的。安宇这才抬眼，没好气地问：我能有什么需要你帮的？你喜欢周庭月是不是？我可以教你怎么拿下他。安宇的表情僵了僵，双唇紧闭。好一会儿，他才看向我的鬼魂，低声问：你想做什么？附你的身。按照鬼界的规矩，鬼魂附身的前提是有人自愿被附身，但问题是很少有活人可以看到鬼魂，因此要取得对方的同意，难上加难。果然，安宇听完白眼一翻，免谈。我循循善诱，实不相瞒，我是周庭月的前女友，她跟我在一起了4年，拿下她我有经验。这番话说的安宇终于有了反应，他上下打量了我几眼。你就是他的前女友？跟我想象中不太一样啊。看着他有点失望的眼神，我据理力争：那又怎样？我好歹成功把他泡到手过，而且你放心，我只是附身，绝不抢占你的身体。你上次去周庭月家应该也看出来了，我的魂魄被锁在那个头子上，只要远离头子超过10米，我的魂魄就会被拽出。安宇应该也是懂一些门道的，并未在这上面有疑虑，只是问：你附我的身打算干什么？帮你追他呀。我说。安宇狐疑地看着我，说实话。这就是实话，帮我其实也算间接帮你。我搓搓手，缓缓解释：我死得突然，有些遗憾未了。我想周庭月也是这样，所以才会把我的骨灰做成头子。这束缚住的不只是我的魂魄，还有他自己。我们都没法往前走了，只有附身，我才能和他好好道别，才能让他开启新的人生。安宇沉默了。其实在我刚被压成头子的时候，我也绷着一口气，我倒要看看没了我的周庭月能过出什么花花日子。我立志，他谈一个我搅黄一个，才不让他过得舒心。可我死了整整4年，快比我们谈恋爱的时间还长，他却再也没有找过别人。无数个夜里，我看着他孤独地坐在桌前，对着我的骨灰头子发呆。这并不是我的初衷，我希望他有一点想我，但不要太想我。如果他幸福，我虽然吃醋，但还是会很开心的。那好吧。安宇看着我，眼中似有悲悯闪烁，又迅速掩盖下去。不过先说好，你可不能用我的身体干坏事啊。就这样，我附在了安宇身上，久违的再次让周庭月看见了我。会议散场了，周庭月像盘核桃似的盘着我的骨灰头子，眼看就要走到10米开外。我顶着安宇的身体，急忙追了上去。飘了太久，我几乎忘了怎么走路，以至于没注意脚下的台阶，一个趔趄，整个身体向前扑去。情急之中，我逮住了周庭月的裤子，好险，裤子没掉，皮带束得真紧哈，扒都扒不下来。我腼腆地表达歉意。周庭月不知想到了什么，身体骤然一僵，他回过头看着我愣了一会儿，笑起来：安老师，你今天很幽默呀。很平常的一句话，我却觉得鼻子一酸。太久没有得到过他的注视了，乍然见他凝视着我，那些沉默已久的情绪又翻涌出来。我突然特别想捏一捏他的脸，我从小就爱捏他的脸，在一起后更是变本加厉。他的脸像个鲜美的馒头，手感很好。我死了4年，他看上去沧桑了许多，捏脸的手感
还像从前那样好吗？我很想试一试，却不敢动手。安宇在我的身体里咆哮：于淼淼，你在搞什么鬼？你还扒他的裤子？你就是这么帮我追男人的吗？我让他稍安勿躁，理了理衣襟，转头问周庭月。我突然想起，上次送你回家时，好像把项链掉你家了。我能去你家找找吗？刻意创造的独处机会，周庭月居然不接招。项链长什么样？发给我，我找到告诉你，这算是婉拒了。但我岂会轻易放弃？可我没有项链的照片，怕你认不出，我还是自己去吧。本来也顺路，以前我为了和周庭月黏在一起，找出的借口数不胜数，这对我来说小菜一碟。果然，周庭月在我熟悉的套路下又中招了。他打量了我一会儿，说：“那就走吧。”安宇在我身体里避避，奇怪，以前我想和他同路，他都不愿意的。我心说，那是你脸皮还不够厚，他就喜欢强制。回家路上，我问起周庭月手中的骰子：“你怎么天天带着这个骰子？我能看看吗？”他瞟了我一眼，不能。我没忍住继续问：“是有什么特别之处吗？”周庭月有点出神，瞳孔焦距散开。就在我以为他不会回答时，他慢悠悠地说：“以前有个人摇骰子总是输给我。他说恨不得变成一个骰子，每次都能赢我。”我心头一震，这话好像是我说的。我一直以为周庭月把我压成骰子是因为变态，原来居然是我自己有过愿望吗？周庭月家当然找不到那根不存在的项链，但我在他家的书架上找到了一盒陈旧的大富翁桌游游戏，这是我们小时候最爱玩的游戏。初一那年他的生日，我为了表达对他的重视，特意将我最爱玩的大富翁游戏送给了他。没想到周庭月一直留着，在我死后还经常一人扮演2角，独自在家玩。看他一个人默默玩了这么久，也没有个伴，我就大发慈悲地陪他玩一把吧。来，我走小红人，你走小蓝人，搞一局。我不由分说摆开了游戏。安宇在我身体里咦了一声，这么幼稚，庭月那么稳重的一个人，才不会陪你玩这种东西。但下一刻，就见周庭月坐到了桌边，黑亮的眸子看了看我，如同过去一样，对我说：“你先出。”我笑得贼兮兮，我就是他手中的骰子，他怎么可能斗过我？大富翁游戏中，骰子摇出的步数非常重要。我用意念控制着骰子，每次都提前看好奖励，给自己摇出最好的步数。轮到周庭月，就让他坐牢、破财、打工，怎么悲催怎么来，越玩越起劲。以前都是周庭月运气爆棚，现在终于轮到我扬眉吐气。嘿嘿嘿，我得意地晃脑袋，脚尖习惯性地轻点地面。周庭月就这么静静地看着我，突然发声：“淼淼。”他的声音带着难言的阴哑。那一瞬间，我差一点就应了声，很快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。“你叫我什么？”周庭月的目光暗了下去，他往椅背上一靠。“没什么。”我抑制住手心的颤抖。哦，但他却并没有移开视线。“安老师，我刚刚才发现你很像一个人。”“谁？”“像这个骰子。”我失笑，刚刚还说我像人，这会儿又说我像个骰子了。周庭月抿了抿唇，不说话了。这局桌游，最后当然是我赢。周庭月似乎没再看出什么异样，这让我松了口气。我也不知道以安宇的身体能不能了却我和他之间的遗憾。安宇离开周庭月家时，我因为距离骰子太远，自动被剥离了出来。安宇站在门口和我的鬼魂说话：“于淼淼，你要抓紧，时限快到了。”他皱着眉头说。我疑惑：“什么时限？”安宇偏过头看我：“你不知道吗？在阳间游荡太久的魂魄是无法投胎转世的，时限一到就会魂飞魄散。”他指了指我：“你的魂魄已经很虚弱了，你附了我的身，我能够感觉到你的时间不多了。寻常的鬼魂不会像你这么弱，我轻而易举就能把你挤出去。”我愣了愣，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这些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安宇说：“我们家世代都有通灵的天赋，能看见鬼魂，这些事还是了解一点的。你必须在实现之前说服周庭月将骰子还原成骨灰，否则魂魄就无法逃脱束缚，进入轮回。”我低头，果然看见自己的魂魄已如烟雾般稀薄。我想，这才是安宇帮我的真正原因。这之后，周庭月和安宇的互动渐渐多了起来。每次他靠近周庭月10米内，就会给我的魂魄使眼色，让我赶紧附身。周庭月没有拒绝安宇的靠近，有时他甚至会主动跟我玩大富翁游戏。每回我用伎俩控制骰子赢了，他就惬意地靠着椅背，勾起唇看我得意洋洋的样子。这让我分不清他到底是喜欢和我在一起，还是喜欢和安宇在一起。我好像成了我自己的替身，这关系听上去有点混乱，但的确是这样。尤其安宇长了一双和我很像的眼睛，我越琢磨这事儿，越觉得不是滋味。于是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，我灌醉了周庭月。灌醉的方式很简单，扔骰子猜大小，他猜大我就出小，他猜小我就出大，总之跟他反着来。灌得差不多了，我提议：“周庭月，我们来玩真心话游戏怎么样？输了的人要诚实回答对方一个问题。”周庭月歪着脑袋，双颊微红，额头的碎发滑下，微微遮住他的眼。好啊，他看上去毫无防备。
跟我比头子大小，他压根不可能赢。我摩拳擦掌，发起连环问：你谈过几次恋爱？1次。喜欢过几个女生？1个。那人是谁呀？于淼淼。周庭月一脸正经地说出了我的大名。我原本正襟危坐，准备带住他的小辫子，却没想到他会这么严肃地说出我的名字，心头像是有一股暖流荡呀荡，我一个没忍住，噗嗤笑出了声。周庭月却没笑，一脸忧伤地看着我。该我问了，他盯着我，橘色的灯光在他身上笼了层深浅不一的阴影。他缓缓问：你是淼淼吗？我的手不由一颤，挺直的腰背好像瞬间被抽掉了骨头，一种真实的难以弥散的悲伤吞噬了我。但我还是努力打起精神，这个问题不算数，我又没有输。没输的话不能回答我吗？他的轮廓一半映在光里，一半藏在影里，仿佛下一刻就会被这交织的光线撕裂。我的心软得一塌糊涂，不知要如何应对这样的局面。但好在周庭月似乎醉了，他没有等到我的回答，就靠在沙发的软垫上睡了过去。或许他也害怕听到那个答案吧。这天喝得太晚，我直接在周庭月的卧室睡下了。床单上有他的味道，香香的，暖暖的。安宇本来到晚上要拿回身体，却容许我在周庭月的味道中一夜好眠。第二天清晨，我是在饭菜的香味中醒来的。做鬼的时候我没有嗅觉，周庭月就算做菜也引诱不了我。但如今附身为人，闻到熟悉的菜香，过往的记忆瞬间涌了上来。以前我和周庭月谈恋爱，经常吵架，他不哄我，也不道歉，只是慢悠悠地出门去菜市场逛一圈，回来就开始在厨房颠勺，有过滋啦滋啦的响。我紧关着房门，也能闻到外头飘来的肉香。不能出去，我们还在冷战呢。我咽了咽口水，努力说服自己。没多久，还是忍不住把房门推开一条缝。周庭月气定神闲地端着糖醋排骨，用手往我的方向扇了扇风。咕噜噜，我的肚子叫起来，并且更生气了。这么香，他居然敢不叫我！但他紧接着问，要不要一起吃？好啊，我的嘴先于我的脑子做出决定，就这么莫名其妙和好了。我们总是这样，无论再怎么闹，只要他颠颠勺，我就流着口水去找他了，以至于他一直以为我们之间的问题可以用这种方式糊弄过去。其实我只是舍不得他，故意装成贪吃的样子，害怕没抓住这个台阶，我们就真的走散了。不过平心而论，周庭月做的糖醋排骨真是好吃。死了4年，再次尝到这个味儿，我狼吞虎咽。周庭月问：好吃吗？超好吃，我把骨头吸得呲呲作响，这个糖醋汁比例调得绝了。其实没什么比例，我按感觉来的。啊，我还以为有什么秘方。要说秘方，确实有一点。以前淼淼不喜欢醋味，只对糖醋排骨里的醋不排斥，所以调汁时我会加大糖和酱油的比例，醋味稍微勾一点就行。我怔了怔，怪不得他做的糖醋排骨如此合我的胃口。你现在还记得前女友的口味哦？我试探。周庭月严肃地纠正：不是前女友。哈，不是吗？只见他正襟危坐，一字一句认真道：我们会和好的，每次都是这样。他走得突然，还没来得及吃我做的糖醋排骨。只要他吃了我的糖醋排骨，我们就会和好的，一定会的。他的语气有种执拗的坚定，好像生怕我不相信似的。我低下头，埋头苦吃，不知不觉，泪水竟盈满了我的眼眶。别光顾着说话，你也吃啊！我假装若无其事，把头埋得更低，让刘海遮住眼中的情绪。周庭月却没动，他只是安静地看着我。你吃东西的样子像淼淼，我想再看会儿跟周庭月待在一起，时间总是过得格外快。我的魂魄一天比一天虚弱。安宇告诉我，最后的时限快到了，你得赶紧和周庭月道别，让他把头子重新火化成骨灰。安宇催促。可我还没有帮你追到男人，还追什么追？天天看你俩人鬼情未了，我哪有心思追得下去？我有些不好意思。那你还继续让我附身，我心善行了吧？安宇没好气地说。而且我觉得自己也值得一个，在我死后还将我视作唯一的男人，倒也不必这么咒自己。总之，安宇强调，抓紧时间，不然你就没法再投胎了。我叹了口气，人鬼殊途，总有真正道别的那天。只是还没等我开口，一个意想不到的人来到了周庭月的家，竟是周庭月的妈妈。这还是8年来我第一次看见她。周庭月和父母很少见面，我本以为会看到母慈子孝的感人画面，却没想到他妈见了他，开口的第一句竟是：月月，你救救你弟弟吧，只要一个肾就行。从他们的对话中，我终于拼凑出了周庭月这些年的经历。中考后，周庭月举家搬到了外省，我只听爸妈说他家的生意做得很大，却不知道搬过去没2年，周家就遭遇了滑铁卢。周庭月的父亲和情人携款出逃，留下数额巨大的债务，周母不堪重负，独自躲了起来。债主们便找到周庭月，逼他还债。周庭月在重压下挺过高考，开启了一边上学一边工作的日子。
怪不得那时他总是很忙，像被一股力推着往前走。一直到我死的那天，周庭月终于把所有债务还清。到这时，她妈妈才重新出现，带着她的新丈夫和一个小男孩，看上去幸福美满。她如同施舍一般，邀请周庭月跟她回家，顺便照顾弟弟。周庭月拒绝了，她哪里还有家呢？见周庭月不肯出钱出力，周母走了，再也没关心过她。直到最近，她的小儿子肾衰竭，需要一个肾。周母终于又想起了这个被她抛弃的大儿子。搞清楚前因后果，我心疼的站立。恋爱4年，做鬼4年，直到此刻我这才知道，在我没有看到的那一面，他都承担了什么。我竟还曾经责怪他为什么不肯带我见父母，这样千疮百孔的家庭，想来他是不愿让我见到的。你只顾着关心你的小儿子，有没有真正关心过周庭月？他难道不是你的孩子？我愤怒地质问周母。但我如今是个鬼魂，没人能听见我的声音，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爱的人，他的肩膀垮了下去，压抑着喘不上气的情绪，又很快神色如常，归于果然如此的死寂中。我知道他在痛，虽然他的脸上毫无表情，就像是当初我提分手时，他脸上那种平静又茫然的神色。原来那不是漠然，而是无能为力。我生在健全的家庭，从未体会过周庭月的人生。如今想起来，大概从很小的时候，他就学会了孤独。他眼中的世界是怎样的呢？独自长大，被父母抛弃，又被困在债务的重压下踽踽独行。他从未将悲惨的经历诉诸于我，不愿让我一同承受压力。对于爱，他心中怀抱过期待吗？必定是有的，但这期待被他的父母一点点亲手碾碎，所以用漠然包裹自己，害怕承诺，害怕被放弃。月月，你弟弟还那么年轻，你们身上都流着我的血，你要是不救他，今后我可怎么活呀？周母瞪着一双渲然欲泣的眼，兀自抹泪。周庭月表情木然，眼神是一如既往的冷漠。你只有在有需求时才会想起我吗？周母愣了愣，似乎这是个相当深奥的难题。周庭月的脸上无悲无喜，像是在问一个无关紧要也不抱期待的问题。你真的在乎过我吗？妈妈，风声婆娑，吹落了交织纷飞的柳絮和落英。我的周庭月，她从不喊痛，从不爱哭，所以当她平静地承担了一切后，所有人都理所应当地忽略了她曾经有多痛。我很惭愧，隔了这么多年，我才终于有那么点读懂了她。日光透窗而过，被窗格分作了一方一方。我忽然看见一道影子从窗外闪过，是安宇来了。不等他进门，我一头扎进他的身体，按密码推门，一气呵成，直接冲到周庭月面前，认真而迫切。周庭月，他不在乎你，我在乎你。你从来不是孤单一人，活着的时候我赖着你，死了我也一直陪着你。周庭月，我超级喜欢你，吵架也喜欢你，死了也喜欢你，没有任何人和事能够阻挡我喜欢你。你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、独一无二的存在。我撞了南墙也不回头，所以请你千万要珍惜自己，不要为了不在乎你的人妥协。你该拥有更幸福的人生。我一口气说完，整个房间鸦雀无声，落针可闻。周庭月凝望着我，眼中有一丝淡淡的水色。他的脸上没有震惊，更没有害怕，只是微微一笑。淼淼，有你在，我就很幸福了。这一回，我没有再逃避，勇敢地握住他的手。不是，你谁呀？管得着别人的家事吗？周母不满地瞪着我。周庭月将我拉到身后，淡淡对周母道：淼淼才是我的家人。刚才那声妈，是我最后一次叫你，你和我爸生我养我的恩情，这些年我早就还清了。今后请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周母无力地张嘴，月月，周庭月却断然打开门，你走吧。或许周母在心中对周庭月终究还是存了份愧疚，她踌躇着再看了他一眼，从那冰冷的目光中知道自己的要求绝不可能被答应，于是不再浪费时间，转过身走了。屋里又只剩我们2个人，周庭月的肩膀却丝毫没松，浑身写满了不自然。淼淼，本来不想让你知道这些的。周庭月把我的手攥得很紧，像是怕我会因为他的家庭而离开他似的。我摇摇头，你应该早让我知道的。我没有和你一样的经历，没有和你在相同的家庭环境下长大，所以我没法天然地懂得你。但我真的希望你可以随时跟我分享心里的感受，让我也借着你的眼睛看看月亮。我伸出手，轻轻碰上他的面颊，一个人撑着，很辛苦吧？周庭月的唇瓣用力抿了抿，执拗地说：我不是一个人，你一直陪着我，我能感觉到。那你之前还答应跟我分手，我当时只是想把所有欠债处理好，再干干净净去找你。我不想让你陷在那样的压力下。周庭月认真地看着我，语气特别坚定。我知道我们总会和好的，每次你都说不理我了，可只要吃了我做的糖醋排骨，你就会回来的。你怎么可能不回来？你总是……他说不出来下一句，咽喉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。淼淼，你这次回来是为了和我道别吗？原来他已经感觉出来了，一种说不出来的心疼从我心底翻滚而出。糖醋排骨我已经吃过了，
就原谅你了。我强撑起笑脸，眼泪忍不住蓄满眼眶。本来想一直以骰子的方式陪伴你，但时间再久，我就会魂飞魄散了。周庭月惊诧地放大了瞳孔，淼淼，我不知道要怎么做才能保住你的魂魄，重新活化我的骰子，还原成骨灰。我心里又涩又甜，仿佛被万千纠结撕扯着。我要是走了，你就放下我，重新开始好吗？我看安宇就不错。周庭月轻声笑了笑，淼淼，你说过的，我不能找小三，我宁愿你爱上别人，好过看到你千疮百孔，留在回忆里孤独。不孤独的，只要知道你还能回到这世上，我就不孤独。他对我笑，眼中却含着热泪，那泪水滚烫而汹涌，终于不加掩饰地落在我的手心。在一起的那些年，我孜孜以求地寻找一个答案。周庭月，你到底爱我吗？他沉默以对，那曾经让我窒息的沉默，如今却沉淀为厚重的深意。他不必再说，我都懂。周庭月，谢谢你爱过我。不是爱过，周庭月纠正，淼淼，我爱你，从未停止。终于听见了那3个字，一直以来郁结在心中的遗憾，终于彻底放下。在周庭月温暖的掌心中，我的魂魄逐渐抽离，大限已至，我已没了附身的能量。安宇重新夺回身体的归属权，大喊：快烧掉他的骨灰骰子！周庭月意识到了什么，匆忙捧起骰子，冲到厨房打开火。骰子在火光中燃烧，一点点还原成我的骨灰。时隔4年，他终于看见了我。他沧桑了，我还是4年的样子，穿着我最喜欢的纯白小裙子，上面还带着 bling bling 的闪粉。我死的那天打扮得格外用心，原本是想去周庭月面前晃一圈，让他给我做糖醋排骨的。可还没走回去，我就在路上遇见了溺水的小孩。我跳下湖救人，那小孩活了下来，我死了。不过还好，这身用了新的装扮，时隔4年，终于让他看见。妆没白化，淼淼，周庭月沙哑的嗓音带着轻颤，这一次真的要走了吗？还能再回来吗？别怕，我轻轻吻住他的唇，无论我去哪里，都会带着你的爱。我们从未分开。周庭月不住点头，颤抖着捧住我的脸。我知道，只要我一直等，你总会回来的。等你回来，我还给你做糖醋排骨。我笑起来，魂魄逐渐透明，在他手中归于虚无。漫天的威力浮向空中，送我入轮回。天地有圣意，山水总相逢。无论我们还会不会有以后，这份爱我已深深地刻在心底，再无遗憾。这样就很好了。番外，周庭月，我这一生最后悔的事有2件。第一件事是拿时间去做爱情的赌注，我赌上了自己和淼淼的青春，自以为隐瞒一切是为了给淼淼一个幸福的无忧无虑的未来，却忘了爱情经不起隐瞒和猜忌。我自以为是的承担，反而让他患得患失，痛苦不已。我不断告诉自己，熬过最艰难的日子，我们还有大把的时间，却原来再也没有时间了。我最后悔的第2件事是太晚懂得淼淼真正想要的感情。我曾想努力获得世俗的认可，想要还清欠款，想要健全的家庭，想要功成名就。只有做到了这些，我才有资格对淼淼郑重说出那句我爱你。我以为这样才是负责任的表现，却偏偏贪心，舍不得拒绝她的表白，于是一直不敢给出承诺，瞻前顾后，怕自己没资格与她并肩。可这些并不是淼淼想要的。我的淼淼，我笨拙善良、大大咧咧的小姑娘，她想要的仅仅是爱人并肩同行的细碎温暖。这世上，淼淼是最爱我的人。我的父亲不爱我，他和情人携款逃离，没给我留下一句话。我的母亲也不爱我，她爱她新的家庭，将我视作弟弟的供给。就连我也不愿爱我自己。那样千疮百孔、破败不堪的我，有什么资格得到坚定的陪伴呢？只有淼淼爱我。这么多年，她一直跟在我的身后，只要我招招手，就会以饱满的热情和真挚的爱意将我包围。我怕失去，更怕不能给她同样厚重的爱。我不爱我自己，我爱淼淼。淼淼走后，我就没有家了。我时常回去看淼淼的父母，小时候全靠他们和淼淼陪着我，我才能熬过那些孤独的日子。他们也把我当半个儿子。如今我已经有足够的经济实力，让2位老人过得好，这也是淼淼临走前给我的嘱托，我会为他完成的。安宇也结婚了，丈夫是学校后1年新引进的博士后，长得帅气，比他年轻。安宇天天直呼弟弟真香。而我的生活一成不变，没有伴侣，没有激情，但我并不孤单。我知道，只要我一直等，淼淼总会回来的。我的糖醋排骨已经炉火纯青，什么时候才能让淼淼吃到呢？这天，我从淼淼父母家回来的路上，遇见一只小白猫。那只小白猫毛色很特别，在白毛之中泛着星星点点的亮光，看起来 bling bling 的。它原本在跟其他猫打架，见了我，立刻窜到我身后，之后就甩不掉了。我走到哪儿，小白猫就跟到哪儿。我一停，它就仰头看我，嘴里一直喵喵喵。见我一直没有弯下腰抱它，小白猫不知道从哪里叼了头子回来，用爪子给我抛了个2。我愣住，
被一只猫骂了，我却幸福得快要落下泪。我抱起那只小小的白猫，急切的、颤抖的、难以置信的叫了一声“苗苗，喵”。